疫情下的泰国隔离以后，房贷、车贷是怎么安排的？如果付不起，银行就会拉走吗？不会的，他们是这样的：如果说你还不了房贷了，你现在失去工作了，那你跟银行去打证明，跟他商量，那我在这2年之内还不了了，那他通过一个真实的审核，那就可以你延期支付。还有车贷也是这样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泰国他们是怎么那个补贴给老百姓的呢？每天他会那个有一个二维码，到很多很多的商店你去买东西的时候呢，他每天会贴补你300泰铢，也就是60块钱。那你去买东西的时候，你自己只要付一半的钱，这300你能花完了，那你明天你再去用这个二维码。所以这是泰国疫情当下政府给那个大家的一份这样的福利，这就是很真实的泰国。抖音。